我在戏里面饰演的是陈文亮这个角色，那他就是一个唯中二、很直性子的一个小屁孩。陈文亮他们家世世代代都是道士，但因为他不懂法术，也不会通灵，他也不懂得怎么解签师，所以他一直对继承这个位置很排斥。我跟我讲，我要吃，毕业就要去台北。别讲啊啦，那是你会使做主的吗？他虽然看起来表面上痞痞的，然后很爱唱反调，但其实骨子里是很善良，而且充满了正义感。逃得掉吗？疯狂世界。逃得掉啊，离开这里就是了。他对刘云香的感情是明明很在乎他，是喜欢他，可是又不想要这么直接明了的让他发现。其实我真的蛮佩服陈文亮，他可以一直对刘云香献殷勤，即便完全没有任何的 feedback 给你，他也是愿意为你付出，一直愿意为你付出，只要你对我有一个笑容这就够了。所以这是陈文亮很痴情的地方。每周六晚上9点，请锁定公共电视《返校》。方文心，放出去啊！